世界每天都在加速运转，人们追逐着渐渐消失的梦想。新冠疫情改变了人性，许多笑容再也回不来了。压力与紧张充斥着拥挤的天空，雄心勃勃的眼神背后藏着无声的泪水。国家交战，经济碰撞，让受伤的心灵无处可藏。但在城市的灯光之外，有一条清澈明亮的河流，一个疲惫的灵魂可以再次呼吸的地方，聆听风的知语之歌。距离吉隆坡市寂静已消失，车程森林地狱，放下你的重担，清澈的溪水洗去伤痛，让心灵重拾希望。回到宁静的河流，让饱受折磨的心灵得以释放。在清澈自由的克林河畔，大自然温柔的治愈灵魂。坐在古树下，祈祷爱与和谐，为家庭为社会，祈祷一个更美好的世界。再次回到河流，让破碎的心灵得以重生。在宁静深邃的森林里，让心灵重新激起梦想。孩子们在潺潺溪流中欢笑，提醒我们生命远不止追逐物质。在丛林天空下嬉戏，让疲惫的双眼重拾惊奇。家人聚集在河边，没有恐惧，没有愤怒需要隐藏，只有夜晚空气中的宁静，以及对爱依然存在的感激。这片土地不仅仅是土壤和树木，它是人类的庇护所，一个让躁动的心灵平静下来的地方，让生活的风暴抛在身后。当世界喧嚣嘈杂，当黑暗藏匿于人群之后，回归自然温柔的怀抱，回归这片疗愈的土地。祈祷世界和平，祈祷每个孩子都能重生，祈祷人性重归于好，并指引人类重返光明。回到和平之河，所有的重担都慢慢离去，在闪耀着光芒的吉林河畔，希望随着光明而觉醒。在雪蓝极美丽的怀抱中，我们重新发现平静与优雅，一个强大而真实的庇护所，疗愈的河流将你带走。再次回到河流，爱与和平永流不息，每一个来到这里的人都能找到坚持下去的力量。当生活变得难以承受，河流依然在那里等待着，轻柔的流淌在森林的空气中，召唤着每一颗疲惫的心灵回家。回到雪兰陵周克林村的甘榜森林与和平之河。